你哋知道，既然系天作之合，就必须终身相守。而家请你哋两位喺大家面前郑重表明你哋嘅意愿。慧琪、思涵，你是否自愿与慧琪结为夫妇？是，我自愿。慧琪，你是否自愿与思涵结为夫妇？是，我自愿。你哋既然选择咗婚姻生活，咁你哋是否愿意一生互相敬爱？是，我们愿意。Baby, you've got the sort of hands to rip me apart. Baby, you've got the sort of face to start this old heart. But your eyes are warning me this early morning that my love's too big for you.总三八年好好，总三贵子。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哈！实不相瞒，其实咧，算罢啦。新郎你唔好奢望，五年之后、十年之后，你嘅妻子 Vicky 会比而家更加爱你。Vicky 你都唔好奢望，五年之后、十年之后，你嘅丈夫阿 John。比現在更加愛你，不差過呢就已經很好了。 OK、不差過收不收貨、收貨了是吧？你不明白結婚你就知道了、幸福快乐啦，系啦，开开心心，系啊，系啦，多谢，系啦，同阿张和和气气，系啦，永结同心。如剛才幾位神父所說、我們剛才雖然答陳神父說五年或者十年後說會更愛，但我亦都深明到、現實中很多夫婦之間、的愛都是會有 高低起伏的，所以我、承諾我會堅持、我這樣溝通是最重要，我會堅持這個溝通、在低潮的時候不要放棄，繼續堅持去愛護你、陪伴你、尊重你。思涵，我如今鄭重承認你作我的丈夫，並許諾從今以後，無論環境順逆、疾病健康，我都永遠愛護、尊重你，終身不渝。Go again.